筋是您家庭餐桌的常客吗？也许您不常吃面筋，但是面筋可是一种营养丰富、低热量的健康食材。面筋又叫百搭菜，搭配起来特别方便，也非常容易入味儿。这么好的食材，您怎么能错过呢？本期健康新时代，叶大厨就教您制作好吃的面筋菜肴。香菇花腩烧面筋是地道的上海风味家常菜，五花肉肥而不腻，面筋软滑味浓。在小火炖烤了20分钟之后，五花肉、香菇的味道被面筋充分吸收，绝对是您家庭餐桌的健康美味菜肴。四喜烤麸是著名的上海凉菜，几种食材混合在一起，各种香味都充分的融入烤麸之中，保证让您一块一块停不了口。美味的花腩烧面筋和四喜烤麸到底如何烹制？一切美味秘诀尽在本期健康新时代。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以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大嘴今天要一起跟你呢用这个食材来烹调菜品。看到它你会想到什么？观看外形的时候呢，有点像烤面包，或者是说冻豆腐，都不是。这个呢，在生活中不太常见，不过呢，我相信很多人都吃过它，就是面筋。说到面筋，一般呢我们在饭店中有凉拌着来吃的，也有呢把它做成各种炒菜来吃的。那么今天我们就教你用面筋如何在家里做几道家常的小菜。今天呢，给你带来2道菜品呢，是大家非常熟悉的叶大厨，欢迎大家好。其实说到这个面筋，可能很多朋友会想，它究竟有多少营养呢？究竟怎么吃它才能将所有的营养都摄取到自己体内呢？并且它和什么搭配比较合适呢？今天给你解决这些问题的就是大家非常熟悉的顾平顾老师，欢迎顾老师。大家好。现在面筋呢已经准备好了，我想问一下大厨你看这个面筋，它乍一看的时候呢，有点像烤面包，像不像？对，像不像冻豆腐？有点像吐司是不是？吐司烤得干干的，好像还是这个荞麦口味的，是不是？可是这个面筋，我可知道，它真的就是用面做的。对，怎么做的？它这个？其实我们刚才看到这种我们大嘴说的，这种其实就是我们叫烤麸。烤麸它也是面筋的一种。那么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么你看还有这些球球的，球状的吧，它是炸过的，也是面筋炸过的。油面筋，对，油面筋这个这个叫油面筋，那么还有水面筋，水面筋。那么这个呢叫烤麸，烤麸呢我们是经过发酵以后，然后我们把它蒸熟以后，像这种吧，就是蒸熟过后，我们把它风干的，风干，对，风干的。那我们一般吃的时候，这种烤麸是需要把它水给它泡开的像这种吧，我们就要用温水把它泡开，大概在20分钟。那么我们也有鲜的，这种这个就超市中或者是农贸市场就能买到。像这种这样有弹性，像这样的更像面包了，是不是？更像面包了，就是鲜的所有的面筋的口感都是非常 Q 弹，它有韧性，有一定弹性，咬起来口感非常好。没错，它打上劲了嘛，这些东西都非常 Q 弹，口感相当好。好，那么首先呢，我给大家介绍第一道菜就是香锅面筋烧花腩，它是一种就是很上海风味的这种家常菜。来，大叔再看看第一步怎么来操作。首先我们把这个五花肉切块，所谓的花腩就是选择的是五花肉是吧？五花的猪腩肉，对，猪肚腩的肉。对。刚才老师在上节目之前也说，这个面筋还有一种是有豆面在里面的。对，它有很多面筋做法不一样。你像这个面筋是咱们国家的一个传统食材，其实起源于咱们中国。实际上呢，我们要讲呢，就是说，豆面做的面筋呢，可能里面会放了黄豆粉，加上白面，可能一起混合，然后我们再发酵，然后洗出里面的筋来。那么刚才我们叶厨也说了，那么面筋呢，它实际上呢是面粉的，我们讲里面的筋，其实要从营养学来角度讲，它就是面粉的蛋白质，我们叫麦筋蛋白和麦谷蛋白，就是个筋蛋白，它是蛋白质，所以呢，我们感觉呢，它这个面粉比较有弹性一些。其实你看说到这个面筋，还真是中国首创的，而且在这个南北朝时期呢，人们就已经发现这种美食了，也是我们智慧的人民创作出来这个厨房的一个好食材。是，所以说现在我们现代人呢，想吃这个面筋，不知道怎么做的话，今天一定的锁定我们的节目，叶大厨给您带来2道菜品。这边我们把这个五花肉切成这个方丁，放入锅中，先焯一下水。我们先把这个花腩，先焯一下水，烫一下，焯着血水。这边我们搭配的香菇，香菇一般呢在烧菜中经常会出现，我特别喜欢烧菜的时候加点香菇，
因为我觉得这种烧菜的方式呢，它能够最大限度的发挥香菇它那种鲜的味道，新鲜的那种菌菇味，对菌菇的香味儿。而且我觉得今天的油面筋在里面搭配的，它肯定能吸足了这个汤汁。对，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了。我们先把花生捞起来，我们再把这个油面筋过下水。我觉得这道菜哈，咱们一会儿的时候，这个五花肉是不是需要煸炒一下？对。不然的话会有点肥，对，因为你看，一般我们做这个烧菜的时候，五花肉都得先炒一下，然后再烧，不然的话，这个肥油啊在里面还是挺多的，饱和脂肪酸太高了，所以我们需要呢，第一步先烫水，把油脂去掉；第二步呢，在炒的时候再把油逼出一部分来，这样吃起来呢可能就会好一些，对，就不会特别腻了。好，这边我们给油面筋焯水焯一下。我在想，咱们这个油面筋它属于这种半成品哈，咱们为什么要把它焯一下？第一，我们就要去除它一些油脂，焯一下，这样会更卫生，是吧？它焯一下以后，它会塌了啊，稍微多煮一下，像这样啊，这样压一压，煮一下，压一压，就会慢慢的就软了就。说到这个面筋，刚才我们的大师也说了，面筋有好多种不同的吃法，而且有好多种分类。那这个面筋大家喜欢吃它，我一直在想，这个面筋它属于是面呢经过发酵，而且经过几次冲刷，然后洗涤之后的一种算是结晶。那这个还能有营养了吗？我估计这个营养都流失了。是啊，你想想看，面粉经过又是洗又涮，感觉营养流失的特别多。但是恰恰呢，正适合于我们现代人把那些不要的营养啊，给它流失去。比如说，像我们在洗涤过程当中，淀粉质就洗掉了。就是刚才大厨说我们要洗，这个洗的过程，淀粉为什么不好呢？是因为我们现在吃淀粉的机会太多了。比如说咱吃馒头啊、米饭当中淀粉都很多，所以我们要是如果吃这个面筋的时候，它就少了这部分淀粉，那么我们的热量相对来讲就低了嘛，它就是个低热量饮食了。那么在洗涤过程当中呢，实际上它这种有孔隙的地方啊，就是面粉的这个蛋白质我们是保留了，所以相当于保留了这个精华。另外呢，它这个纤维啊没有去除，膳食纤维比较多，所以呢吃了以后非常润肠通便。还是非常好的。那么而且呢，里面有一些这个养生的成分，比如说植物固醇啊，这些很营养的东西，那么也保留在其中了。所以从古到今呢，我们中医来讲呢，你像吃面筋都是和中、养胃、养血、行气，那么有很多很好的作用。比如说你像老百姓不懂和中，其实就是能够让咱的肠道比较舒服。我们中部的器官呢就是肠胃这一部分，那么它们呢能如果互相呢融合起来比较好，就可以很好的消化吸收。所以面筋啊就能够帮助老百姓呢能够让我们的肠胃舒适，然后吸收东西呢更加充分。所以说就属于是它呢变了角色，之前呢可能当做主食来充饥，然后变成什么？变成一种佐餐的食材。对，佐餐，然后相当于增加蛋白质的食材，就是相当于吃肉，相当于吃豆制品，相当于我们吃鱼的营养了，就不是面的营养了。一个菜里面的好食材。这边我们将五花肉放入锅中，简单的煸炒一下，而且是不是炒的时候底油不用放太多？对，不要太多，然后火不要太大，慢慢的把这个油给逼出来。这个肉啊，一放进锅中的时候呢，就会觉得整个厨房太香太了。尤其是猪肉，它里面的这个饱和脂肪酸呢是很香的，所以很多的素菜啊，尤其是比较吸味的菜，我们都是要用五花肉，借助它的香气来把整个食材呢染香。没错，这边再简单的给它油，慢慢的炒。然后呢，在我们这个在制作过程当中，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一些小常识哈。拿我们这个油面筋来讲，适合做烧菜一类的，那么还有汤类、煲类，这样的菜。就是说这一类呢，它要求这个油面筋的口感呢，它软一点，对，像豆腐泡一样的这种感觉。对，它不讲究就是像这种质地的，吃在嘴中的时候呢，能够很有咬头。对，它希望软软塌塌的。烤麸，我们就适合做凉菜。凉菜，凉菜，比如说我们等一下会介绍到一个很经典的上海凉菜，四喜烤麸，或者是拌什么别的，把它切成小丁。陕西凉皮儿，对，凉皮里面经常用它。对，不同的面筋有不同的吃法，听到没有？那今天呢，我们选择的是油面筋，咱呢主要用来烧的方式是比较适合它这种特性的。你看现在锅中的油啊，变得比刚才多了。对，逼出来以后，我们再把这个油多的油我们把它倒出来，倒出来以后呢，我们这个猪大油我们可以做汤啊，
炒素菜呀，非常好，非常香，在家里啊这样。刚才做这个菜的时候，我就有点担心。你想一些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的人，一看了你们是健康新时代啊，好像吃的油有点多，可能不太适合他们。不过呢，我们现在呢，如果把这个靠出来的油脂，我们把它倒掉一部分，然后呢，我们这个菜呢就变得非常低油饮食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了，可以了，可以把它倒出来了。好，倒出来控在一边就可以了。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加入一些姜，这属于是爆个香了。因为做烧菜呢，把肉煸好了之后再放入汤。大厨，这个是不是之前的时候炒肉的时候是不需要放这个葱姜蒜的啊？不需要，因为如果我们这个肉需要煸很长的时间，大概3-5分钟。如果我们放下去葱姜蒜，可能葱姜蒜早已经煸糊了，油还没有出来。对，爆香以后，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加点料酒，去腥，对，提香味儿。来一点儿，放的还挺多，放的量还是很大。对，我们稍微多一点，放点酒。哇，这个酒香味还是很足的。好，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下点红烧汁。红烧汁，第一是颜色上，让它更加的红亮，然后再就是口味上，给它提鲜。那如果说家里面没有这个红烧汁的话，可不可以用老抽代替？味极鲜酱油、蚝油什么的，可不可以？都可以的，根据你个人的口味都可以的。因为我们这个是做的是，上海风味的家常菜。这个加入的是什么呢？老抽。在上海也吃过这样的一些面筋哈。它一般出来的菜品颜色还是像这个焗过的猪手一样，酱过的猪手一样的颜色。对，颜色相对来说比较深一些。比较深一些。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干香菇放进去一起重炒。红烧的菜品怎么可能少得了香菇呢？火力这时候控制在很大的火，小火把它炒香，小火炒香。对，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加一点鸡汤。哎呦，家里如果说有这种鸡汤的话，来一点高汤，微微的鸡汤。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加入水，再来点水，加鸡汤之外再来点水。好，刚刚没过它。没过我们的花腩，就是五花肉。对，我们这个肉需要把它烧烂。大概需要15分钟到18分钟，提早放进去它，对，可能呢就要软塌掉了，是不是？对，15-16分钟。面筋和肉是2个批次呢，分别时间段来放的，所以说电视机前面你不要心急。现在呢，把这个锅慢慢的烧了，大火烧开，然后改成小火烧上15分钟左右，让我们看一下那时候加面筋什么样。现在已经差不多了，是不是？差不多了，需要加入我们的油面筋了。对，我们加入我们的油面筋，这时候就已经过去15分钟左右了。现在锅中保证它的这个味道必须得大火烧开，然后呢，保证这个小火慢炖上15分钟左右，加入油面筋。好，这时候火不需要改，一直小火。对，小火。那我想说，这个面筋放进去之后，大概多长时间是味道刚刚好，能够渗透到里面去的？这个就很容易入味了，大概烧个2分钟啊。上海人他的上海风味的家常菜口味本身就是回味有点偏甜的，本帮菜讲的偏甜。这个就是你放糖的作用，它也可以提鲜，然后把这个五味比如说各种味道，它可以起个融合。起个润滑剂的作用，色变苦辣咸，它重点起咸剂的作用。对，所以说一般我们做菜的时候呢，加一点点糖，不见得真的要甜味，对，而是呢保证有点回味，或者是说呢使这道菜整体的风格上呢能提鲜。对，大火再给它收一收汁。对，我觉得每次看叶厨做烧菜的时候，这个收汁很关键哈。对，其实老百姓在家做菜的时候呢，这个收汁大嘴告诉你，真的觉得你这道菜它味道好不好？对，你这个汁儿收得好呢，好像这个味道都进入到这个菜表面去了。里面外面都是一致的口感，这样吃起来的时候呢，就会觉得更加的舒服了。我们再稍微勾一下芡，来上一点点芡汁，咱呢就可以出锅了。稍微红烧汁，勾点芡汁。这边我们呢每人准备一个碗，要为大家呢仔细的来尝一尝。放一点香葱段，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出锅了。出锅了，哇！表面是油亮，而且我们的油面筋现在呢已经被烧得有点微微干瘪，不过能够看得出来，它已经将这个汤汁呢都稀释到里面去了，并且它形成这个状态有点塌软的，很可爱的样子。我觉得这道菜在家里操作很容易，对，有面筋，弄一点五花肉，弄点香菇，然后简单一烧就可以了，操作简单，食材很简单。而且油面筋现在市场上卖的非常多，很多都能买到。记得油面筋之前一定的烫一下水，不仅能去除油腻，还能使它的表面变得软一点，这样更有利。好嘞，
看到没有？好漂亮！一道成色很漂亮的菜品，味道好不好呢？咱的舌头说了算，好不好？咱一起来尝一尝。来，大厨，一起来尝一尝。是我很喜欢的味道很好，很清淡。我本来想这么多油会油腻，没想到很清淡的。没错，而且这个面筋吃在嘴巴里面的感觉呢，它表面上非常的光滑，咬下去之后呢，有那么一点点弹的感觉。对，而且我觉得这个汤汁收的还是挺粘稠的，对，有香菇的味，也有一些五花肉的香味。对，是没错。这道菜呢，我觉得哈，真的是太可以了，因为它呢做法非常简单，而且出来的菜呢红烧味很足。我觉得这个油面筋呢，它能够发挥出来它最大的一个特质，咬在嘴中 Q 弹有力，嚼劲十足，并且表面光滑。喜欢油面筋，喜欢吃面筋的话，在家里可以试试今天给你带来的第一道菜。不过呢，马上哈，叶厨给你带来的第二道菜呢，我觉得听名字呢就让我们觉得怎么讲，就是很温馨，叫什么名字？四喜烤麸，四喜烤麸。对，您听一般我们都吃这四喜丸子，那这四喜烤麸是怎么回事呢？这四喜烤麸是不是也属于是本帮菜的一种特色菜？对，也是上海菜的一种。上海菜的一种特色菜。那么在家里怎么来做四喜烤麸？广告之后就告诉你。欢迎回来，这里是健康新时代。健康新时代呢，今天教你做的这个食材呢，是一个你见到它的次数会很多，但是你一直拿它没办法的一种食材，就是大嘴手中的什么面筋，又叫烤麸，因为烤麸呢属于面筋的一种。对。不过呢，今天我们说到烤麸哈，选择的呢是我个人很喜欢的一种鲜的烤麸。对，这种烤麸吃在嘴中的时候呢，它这种纤维感会更足一点。对。而且呢，它吃在嘴中的时候，面香味会多一点，要比干的好吃。对。但是要想让它好上加好的话，那需要我们叶大厨的烹调手艺。叶大厨交给你，咱第二道菜马上给您送上，名字是什么？四喜烤麸。四喜烤麸。制作四喜烤麸的原料有烤麸、木耳、香菇、花生米、黄花菜。先我们把它切成丁状。丁状，有小碎丁还是说长条丁呢？大概就是1公分半这样的四方丁。给它切成这种小的四方的小丁儿。对，你看啊，这么大，就这样的小的，像一个骰子一样。对，小丁儿。一般哈，我们在吃本帮菜的时候会发现，这个烤麸呢，它会变成这种红色、酱红色。对，会比较多一点。而今天这个也要变成那种颜色。一会儿呢，我们是靠酱油来调，还是说我们再接着来烧它，还是怎样？调味料来调它。好，好，给它切好了。这个时候我们把油温烧高。大概6成油温。你看这道菜呢，它如果是直接凉拌着来吃，会清淡一点。可是如果说咱们在炸的话，它本身是一个喜欢吸汤汁的东西，那它会不会吸很多油进去？会啊。那吃起来的时候是不是会油脂吸收？对，油就有点高了。因为我们炸是让它的口感更加的好，然后更加的松软。炸出来以后定型以后，我们还要进行焯压水。哇，还要再焯水？对，还要再焯水。就是炸的这过程呢，只是让它吸饱了汤汁之后，定一个型，然后再一焯水，把多余的油脂再排出去。炸只不过是为了让它的口感更加的好。所以这个面筋呢，如果用这种做法的话，就特别适合我们那种减肥的人，然后需要低热量饮食的，因为它本身纤维这么多，我们又搭配了这么多素的食材，所以肯定呢都有减肥的效果了。没错，你看今天我们搭配的哈，有这边的木耳、彩椒、黄花菜，还有就是去了花生衣的花生。可是你看哈，我在想这道菜如果是有花生衣的，会不会更好？咱们为什么要把这个皮给去掉呢？因为它这个花生皮当然也有花生皮的营养成分在里面，但是它这个花生皮，第一，它做出来效果不好看，影响它这个美观造型。那么还有一个很重要一个特点呢，就是这个花生皮，它里面的这个成分，它吃起来涩口，涩味，对，比较涩口，涩味。对，花生衣呢，它有我们传统的养血补血的效果，对我们活血补血还是挺好的，就那个红衣，所以我们尽量能保留就保留。如果呢，你要怕影响你的厨艺，发挥，你可以把它去掉。没错。我们今天搭配的食材呢，也都挺有营养的。比如我们这个黄花菜是非常好的健脑益智的，我们的香菇是能帮我们增加抵抗力、防肿瘤的，还有我们的木耳清血养血的，都是挺好的食材。四喜烤麸，我算弄明白这四喜是什么了，就是这4样的不同的食材。对，先给我们的香菇改一下刀，对，1分为4。好了，这个时候我们的油温已经起来了啊。
这个油温在7、8成热的时候再把它放进去啊，6、7成热就可以。6、7成热啊。好，这个时候我们慢慢的下，哈，下水要小心别烫着了。哇，里面呢因为有点水分，所以说下锅的时候呢会比较劲爆一些。对。哎呦，你看这一步我终于明白为什么我们在上海吃的本帮菜哈，一般这个烤麸它的颜色都会变成这种略带酱油的颜色，对，就是这炸的过程。它其实它炸完以后吧，它更加容易上市。好，我们看现在就可以了吗？还得炸一下，炸到什么程度呢？稍微再干一点，再干一点，哎，让它彻底炸硬了。其实这道菜呢，它不仅好吃，而且真的是很有营养。因为面筋呢，它本身有很多的食疗作用，是不是？对，没错。你像这个面筋，刚才咱们提到了，它的膳食纤维很多。我们把淀粉洗走了，但是膳食纤维留着。而且呢，里面的这种还有一种有效的成分，我们叫植物固醇。这个植物固醇啊，就有点像我们常说豆制品啊，它就有一些固醇类的。这个固醇啊，是可以帮助我们降低血脂的，所以对一些高血压的啊、冠心病还有我们肥胖症的人啊，可以帮我们清理血管的垃圾，帮我们减肥，而且还可以让我们肠道少吸收脂肪。所以高血脂、高血压、糖尿病都很适合。现在炸的这个颜色哈，很像是咖啡色的感觉，差不多了。这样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了。哎，差不多了啊，出锅。好，给它好嘞，油给它沥出来。炸完之后呢，你看啊，我们这个表面呢变成这种咖啡色，而且形状呢也变得有点脆响的感觉。对对，就是已经很成这个立方小方块的样子。对，好了，现在呢，我们锅中来这么一点点水，接下来我们要开始把这个多余的油脂给它去除一下了，给它再冲一遍水，去这个油腻的味道。焯水同时，我们可以把香菇也焯一下，花生仁放进去。对，木耳还有我们的黄花菜也需要先烫一下。木耳、黄花菜烫一下，它能够去除一些生物碱。对，这些黄花菜、木耳、香菇，我们都是选用的干的，干的，然后我们提前要把它泡一下，用热水把它泡开以后，然后这样放进去，我们烧出来味道会更香更浓。其实你看今天这么多搭配哈，我就在思考这个面筋有没有一些不太适合的搭配，需要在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对，这个应该跟大家讲一下。那么面筋呢，不适合喝一些蛋白质比较高的，比如说像文蛤之类的海鲜。对，这个海鲜里面的蛋白质呢，跟我们的这个面筋里面的蛋白质呢，它们的这个互补作用比较小。不像我们搭配肉或者是其他的，所以就互相影响功效了，起不到互相提携的作用。蛤蜊和面筋，对，蛤蜊和面筋啊不合适。文蛤，另外呢，你像面筋，我们就要吃它的高蛋白，所以不要喝一些淀粉质很高的食物，比如说芋头，土豆这些，地瓜，地瓜、紫薯这些东西啊，就不要跟它一起炖，否则的话呢，就相当于我们在吃饭了。那么营养呢就没有得到面筋的营养，所以要注意这两个。其实呢，我们面筋呢有一些小偏方也挺好的，比如说你像这个女性啊，有的时候痛经，女孩子痛经挺多的，用这个面筋，然后呢搭配一点虾。用面筋和虾炖一炖，烧一烧，往往可以治疗痛经，有很好的妇科良药。我们常这么说。好嘞。那么刚才说的这些呢，是给您的一个小提示。这边我们已经将锅爆香了，接下来我们正式的开始烧这道菜。爆锅的时候，我们加入一些少量的八角，2小瓣就可以。2小瓣八角，然后桂皮稍放一点。一点点，稍微提点香味儿。我们八角一点点，一般烧菜呢喜欢这种八角桂皮的味道，但放太多会抢味儿。对，放太多会把它的本味给夺走。料酒，料酒来一点点。料酒可以呢多来一点点，因为这道菜呢是属于上海烧的方式哈。对，喜欢料酒的味道。好，将我们的食材放进去。我们再加上一些水，刚放进去之后，不需要再来回的煨一下吗？就直接放水加水，然后我们再来调味，慢慢的烧。你看我有说过吧，这种很多配料在一起的这种菜品，就是你什么食材少抓一点，就会出来这一大锅我们再放上这个顶级酱油，来一点点。这个顶级酱油它的酿造工艺，突出颜色上，然后还有这个味道上会更加鲜美，就是说颜色和味道可以同步进行。对，主要是加入的是老抽，现在也来点上色的。对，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下入，来点盐，这个盐需要很多量吗？不需要了，因为不需要太多了。
啊，因为我们加了顶级酱油，还有老抽，然后我们再糖，糖来一点点儿，糖稍微要多一点，要多一点，大概3勺，3勺就是3汤匙，3大汤匙了。对，这时候我们把它烧开，然后改小火，慢慢焖它，这个20分钟。做这道菜呢，真的需要一些耐心。好，现在呢需要我们大火烧开，然后小火呢慢慢的煨它20分钟左右。一会儿呢，我们看一下这道菜上色上的好不好。经过了一番努力呢，我们的烤麸哈，现在呢也可以出锅了。4喜烤麸，哎，收汁收的很不错。对，收汁要用大火啊。最后我们小火慢慢的把这个汁已经收干了。就属于是慢慢的把这个汁呢煨进这个烤麸里。对，没错，煨进去了。对，之前呢我们的烤麸哈还是属于是很坚挺的这种小脆壳，对，现在呢已经软塌塌的了，对，软软糯糯的了，而且还很有弹性，非常真的是 Q 的在里面。哇，对，给它请出来。这个香菇和黄花菜呢，还有这个花生好，已经呢吸收了汤汁的味道，应该是不错。这道菜呢一看就是上海的本帮菜，上海烧。对，我觉得很像那个3鲜烤麸的罐头。对，那咱们3位也赶快尝一尝吧。非常甜，真的是很纯正的上海菜的味道，上海菜的那种感觉啊。没错，而且这个烤麸呢，因为它收汁收的好，所以说你会感觉它那种弹弹的口感中呢，夹杂着很多汁水。咬下去一口之后呢，哎，就是囔囔的感觉，是还挺爽的。而且这道菜我觉得如果是凉着吃会更好。对，这就是凉菜，放凉以后。它是应该放凉了再吃，是不是？啊，对，或者是如果是太凉的话，我们就微波炉稍微转一下，可以。电视机前面的你，如果说喜欢吃面筋的话，今天呢给您教做的这2道菜啊，希望呢能在你的菜桌上出现。也要谢谢我们的叶大厨，谢谢，也要谢谢顾老师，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见个新时代，再见，不散喽。